李董啊，竟然被小孩歌唱的《搁浅》感动哭了，刷到网友 CC 的视频。9月14号，周杰伦深圳演唱会上，12岁的小孩哥点歌《搁浅》，与杰伦合唱时激动落泪，唱到最后默默抬手擦掉眼泪，深情一幕打动无数人，看哭了我家孩子，还在看奥特曼。他这个年龄就是我喜欢上杰伦的年龄。还有人调侃，不失恋3次以上，唱不出这种感觉。事后小孩哥专门回应，感谢大家对我的喜欢，我真的没有找对象。原来有一种幸福的眼泪是和心心念念的偶像合唱，怎么会你竟原谅了我，我只能永远读着对白。歌声里勾起的就是谁的青春回忆。穿校服的小孩哥旁边站着同样激动的妈妈，她是喜欢周杰伦24年的资深歌迷，小孩哥喜欢杰伦也有6年了，听着你的歌长大，这一刻具象化了。母子俩有爱的画面被周杰伦发到社交媒体，让无数人感动羡慕。妈妈温柔大方，孩子自信有礼，不扫兴且支持儿子的妈妈太棒了，好温暖的双向奔赴。妈妈带着孩子和孩子的青春去见了她最美好的青春，那你的青春又藏在哪首歌里面呢？